Hello， 大家好，我是不随这股市只真心分享价值的 Kevin。你们最近都好吗？有没有持续的在学习投资理财呢？那这期影片呢 ，Kevin 没有要跟大家分享某一个投资商品，而是要跟大家分享我们要如何有效的存到退休金。那这期影片我会跟你分享，我是如何在3年的时间将我的净资产从6位数成长到8位数，我是怎么样思考以及执行的。如果你也想要脱离固有的财富阶层，像是你原生家庭以及你朋友的这些舒适圈，那这期影片你一定要看到最后哦。那首先当然一定要先让大家知道我现在资产大概有多少。那我自己的资产我会在每年的6月跟12月份我都会在我的 YouTube 频道都会进行更新。那我在6月份的时候呢就有更新，我大概花了25万美元直接购买美国的短期公债。那我自己的投资账户的股债搭配大概是股票4成，债券的话呢是6成，所以这样搭配起来的话呢，我现在资产就是1000万左右。那我的忠实观众基本上都知道这些消息。那我是从2020年离职，然后呢在2022年的时候呢，我资产甚至只剩下30-40万，但是我在3年的时间左右呢，我现在资产已经破1000万了。那我是用什么样的方法以及逻辑去做运行的呢？那这边我一定要先跟大家讲，我绝对不是只靠投资变有钱，我可以说呢，投资反而不是最重要的项目。那我们先来看欧美以及一些发达国家，他们的富豪是什么样组成的。那我都是参考这些富豪他们怎么做，我才可以事半功倍的达到这个1000万资产的目标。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表格，那这个表格的最左边的话呢是美国，那中间的话呢是欧洲，然后呢右边的话呢则是一些发达国家。那你可以看到这些柱状图，那这些柱状图就是这些国家当中他们的亿万富翁，他们的财富来源主要是来自于哪些地方。那深蓝色的部分就是遗产继承，你可以发现到这些欧美以及发达国家靠遗产继承变成亿万富翁的其实比例是蛮高的，大概都有 30% 到 50% 左右。但是呢这个趋势呢是有逐渐下降的，好像是1996年美国那个靠遗产变成亿万富翁的比例是高达了 50%，但是到2014年的话呢，这比例已经下降到了 35% 左右。那第二个亿万富翁的来源呢，主要是来自于自创公司，就是浅蓝色的部分。那这个自创公司呢，就是指他是一个创业家，他自己开了一家公司，然后呢变成了亿万富翁。那第三个来源呢，就是金融业起家。那这个金融业起家呢，可能就会让别人有一个误区，以为是靠投资变有钱的，像是有人会去举例，像是 Ray Dalio 或者是巴菲特，他们是靠投资变有钱的嘛。我看你完全是不懂啊。很多人都会这样觉得。但是其实呢 Ray Dalio 跟巴菲特他们并不是只靠投资变有钱，他们是包含了他们自己有创业，而且呢他们是贩卖了一些金融产品，像是一些保险的产品，或者是说呢他们自己有私募基金，他们收这些基金的管理费，然后变有钱的。我直接举一个例子，像是呢如果你的投资绩效很不错，然后呢有一些富豪有一些有钱人呢，他就将他们的资产交给你管理，然后你一次就管理了上千亿美元的资产，你每年管理费只要收 1%， 你马上就成为了亿万富翁。所以这边跟大家分享的金融业起家，他们并不是靠投资，而是靠贩卖投资这个商品，所以他们才会变有钱的。那第四个亿万富翁来源就是企业高管，像是你成为了台积电、NVIDIA 或者是特斯拉的高管，那这些高管的话呢，他们领到了这些股票，公司的分红或者是薪水，就可以让他们成为一个亿万富翁。那第五个就是政商关系还有天然资源。那天然资源就是指像是石油的开采你自己家里有矿，像是沙烏地阿拉伯这些国家你自己家里有矿的话呢，那你很容易就成为亿万富翁。或者是说呢你是政商关系政商关系大家一定听过一个人物叫做裴洛西裴洛西他的一个资产是非常的惊人他只是美国的一个政客就可以累积这么多的资产，也是蛮吓人的。所以我们可以从这个表格当中发现一件事情，那就是亿万富翁他们的财富来源绝对不是只靠他们去炒股，或者是说呢他们进行短进短出的买卖，所以呢他们成为了亿万富翁。他们主要都是靠创业。那除了这几个方法，还有没有其他的方法可以变成亿万富翁呢？当然有嘛，像是你董事找，然后呢找了一个董事长，那你当然也可以很快的成为亿万富翁。Nice。但是呢这个当然不是一个最正规的方法那我们这边当然要跟大家分享一个正规的方法，像是我自己看到了这个表格，我就会认为
那我要成为亿万富翁，我是不是要学习他们的方式？第一个，继承家产这肯定是没有，因为我家里没有到这么的 rich。那第二个，自创公司跟金融业起家，是不是就是我可以去学习的榜样？好，所以我们现在知道了亿万富翁他们都是怎么样诞生的。接下来，我们就要来考虑我们自己要怎么样去存到退休金。那要讲到如何存退休金之前，我一定要先跟大家培养一个共识：你们是想要变得很有钱，就是你整体的资产呢是来到千万或者是亿万的资产，还是说呢你只是想要你自己的投资账户赚很多钱？那我相信你的答案一定是你的整体财富要增值嘛，你不会希望说看到你自己的投资账户里面只有5万块钱，然后你赚了300%，好像赚了15万，但是你的整体的资产呢却没有成长。我们自己想要存退休金，想要变有钱，想要变成一个亿万富翁，我们一定是 focus 在整体的财富要成长。那整体的财富成长要怎么样的方式去成长，怎么样的去分配我们的精力，这才是一个非常大的关键。那我们就可以回推到我们刚刚所看到的，亿万富翁他们主要的收入来源并不是靠投资，而是靠创业，或者是说呢他成为一个企业的高管，就是他们经营自己的技能，让自己的主动收入可以变得更多，他们才有机会成为亿万富翁。所以我们自己在存退休金的时候呢，你一定要把自己的心力主要放在哪里？就是放在主动收入上面，就是你要去创业，或者是说呢你要认真的工作，然后呢剩下的小部分的心力呢才是放在投资上面。这就是亿万富翁他们自己在经营上面我们可以参考的部分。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到这个表格。那这表格的话呢，我一一的来跟大家做介绍。你只要能融会贯通这个表格，我相信你资产增值的速度一定会非常的快。首先左上角的话，你可以看到主动河流。主动河流呢，就像是我们刚刚所讲到的，你的工作、你的创业以及你的副业的收入，就是主动河流，它这样子流进来。那流进来之后呢，你会放到你的薪资账户当中，它就像是一个水库，将我们的收入全部给囊括其中。然后呢，这个薪资账户的钱，我们可以把它放到我们的投资账户当中，就是把它引流到另外一个水库当中。那投资账户我们有进行投资，是不是就会创造出一个被动河流，就是你的投资的绩效，然后投资的绩效呢，就是我们被动河流，它又会流回我们的投资账户当中。然后薪资账户跟投资账户，我们要取一部分的资产呢放在我们的预备金当中。那接下来呢，我们退休之后呢，就可以从预备金里面呢去提领我们的生活费。那主动河流跟被动河流这两个河流呢，就是流量。然后呢，薪资账户、投资账户跟预备金账户，它们就是属于存量。那我想要请问一下大家，你觉得亿万富翁它是存量比较大，还是流量比较大呢？那答案就是存量。因为如果你的流量很大，但是你的钱都没有留下来，像是呢我们常常讲到的毛三到四，好像是一家公司它是毛三到四，就是它的利润率呢只有 3% 或者是 4%， 也就是说这家公司它可能每年的营收有几亿，但是呢它只能存下300-400万。那你会说这家公司的老板他是一个亿万富翁吗？当然不会嘛，因为老板呢他的水流很多，但是他根本就没有存下多少钱。所以呢我们最重要的就是要看存量，我们要让我们的存量越来越多，我们才可以成为一个亿万富翁。那主动河流跟被动河流我们应该要怎么去经营呢？像是我们前面有讲到的，我们要花90%的精力放在主动河流上面，1%的精力呢放在被动河流上面。为什么会这样做？我直接举一个例子，你会非常的清楚。假设你刚出社会，你的资产你的存款只有50万，这时候呢你把它放在你的投资账户当中，你去投资美国大盘好了。美国大盘的话呢，我们不是都说它过去几年它的平均年化报酬率大概是 10%。 那我请问你50万的 10% 是多少？就是5万块钱嘛。所以你的被动河流就会增长5万块钱左右。但是呢，如果你去认真的去研究股市，你想要像巴菲特一样研究股市，然后呢你想要将你的绩效变得很好，对，你绩效的确有时候可能会变得很好。像是我们来看一下巴菲特他在过去几年他的绩效是如何。那巴菲特在过去20年，就是2004年到2024年年底，他的平均年化报酬率是 11.33%。 但是呢美国大盘是多少？美国大盘的平均年化报酬率是 10.39%。 你有没有发现到就连那种选股当中非常厉害的那种股市研究人员就是巴菲特，他的绩效也只比美国大盘多 1%， 在过去20年的时间。那你觉得你自己花了非常多的时间在投资上面去研究股市，你觉得你的绩效会比巴菲特还要好吗？那我这边的话呢，我自己是会抱持着一个怀疑的态度。那就算你的投资绩效跟巴菲特一样好，你比美国大盘多 1%， 那这 1% 会是多少？
就是5000块钱嘛。但是呢，与此同时，另外一个平行世界的你，他只是将这50万投资美国的指数，拿这个 10% 的报酬，然后呢，其他的心力啊，他完全不研究股市，他就是 focus 在他的副业以及他自己技能的经营上面。你觉得他1年的时间能不能多赚5000块钱？那我可以跟你讲，绝对可以。你1年再多存个5000块钱拿来投资，绝对是没有问题的。你不管是要创业，或者是你要省吃俭用，都是可以达成的。那我这边要跟大家分享一个观念，就是如果你的存款、你的资产没有非常的多，甚至你的存款没有超过你3年的薪资的话，那你都应该将你的主力、你的主要的精力都放在于工作上面。你的投资只要拿到指数的绩效，你的资产的增值速度就可以超过非常多用心研究股市的人咯。那接下来我们来看这张图，那这张图是美国薪资中位数，你可以发现到我把它分为3个区域，就是 A 区、B 区跟 C 区。那 A 区的话呢，就是年龄从18岁到38岁，这段时间的话呢，薪资成长的幅度是最快的。因为这段时间的话呢，你刚进公司，你的能力呢是还在开发阶段，然后接下来的话，你能力逐渐的开发，你的薪资呢就慢慢的往上调升。那这时候呢，如果你 focus 在你的技能上面，那你的薪水的调升的速度就会更快。然后呢，到中间的时候呢，就是 B 这个区段的时候呢，你的能力呢基本上已经到达了一个极限，那你的薪资的话呢，基本上就不会太大幅度的一个调整。然后 C 区的话呢，你可以发现到C 区的美国薪资中位数怎么又大幅的上升？不是因为你又开启了第二春主要就是西区这个时间呢是非常多老年人呢，他们可能已经退休了，然后呢，但是公司高管呢，他就完全不想退休。好像是我自己有一个朋友他的爸爸呢是台塑的某一位高管，然后呢，他已经到70几岁了，但是呢，他也不太想退休，因为他每年呢就是非常轻松的进入公司之后呢，开一些会议不用做太多劳力活，他只要分配好工作给他们下面的下属，他就可以赚到非常不错的收入，那他就不会想要退休。所以呢，这个西区呢，他的薪资上涨其实是一个幸存者偏差，就是那一种薪水比较少的人他们已经离职了，但是薪水比较高的人呢，他们就持续的留在市场上，所以呢才会有这种奇怪的现象那回到前面的 A 区，所以呢我们在年轻在壮年的时期，我们就是要将我们的能力将我们的精力呢放在于工作以及创业上面，这样子对我们自己整体的资产的成长效率才是最有效的那我们从前面我们知道，我们只要认真努力的工作，其实呢我们的收入呢可以快速的增长主动收入方面，像是你可以去考一些证照，那你的收入呢绝对是可以快速的增长。那投资的收入呢，其实它增长幅度就是非常的缓慢，因为投资收入呢，它主要是看我们的本金。如果你的本金很小的话，你投资收入的增长真的是微乎其微。我们来看这个表格，这个表格呢是从1993年1月份，我们用每个月定期定额投资美股的方式，投资到了2025年7月份。我们来模拟我们像是我们刚出社会，然后就每个月存1万块钱去投资，然后呢来进行一个回测。你可以发现到定期定额投资这档标普500指数的 ETF 32年的时间，你的资产大概会来到3800万，但这个不是最大的重点，我们要看的是每月的投资收入。你有没有看到每月投资收入它的一个波动性？在我们一开始的阶段，我们每个月就只能存一点点钱，然后存一点点钱呢，放到股市当中呢，我们就只能赚到一点点的投资收入。因为投资收入它是一种比例的，像是你的投资账户投资美国大盘，每年增值 10% 是可以达成的，但是这 10% 呢，它就只能带来一点点的投资收入。但是随着你时间的拉长，你每个月投入进去的钱慢慢的累积起来，你后面呢，你的投资账户每个月所带来的现金流就可以来到100万的级别所以从这个表格当中，我们可以再一次的验证，在我们钱少的时候呢，就是要专注在于主动收入上面，而不是专注于投资上面像是我在2022年的时候呢，那时候我已经决定了，我要全身心的 focus 在我的主动收入上面，而不是在于投资的研究上面。所以那个时候呢，我就从一个价值投资者，就是选股的价值投资者，转换成了指数投资者，我几乎不去研究股票了。那这个时候呢，你知道我的资产状况发生了什么翻天覆地的变化吗？那就是我那一年的资产大概是50几万，一年的时间我资产就已经破100万了，来到200-300万的级别，就是因为我专注在于主动收入上面。那你有发现到吗？2022年那一个时间，
股市是属于大跌的状况，美国大盘呢大概下跌了20%到30%的时间，但是我资产呢还是增值，因为我自己是 focus 在我的主动收入上面，所以呢就算我的投资账户有亏损，亏了30-40%，但是呢我的主动收入呢是赚了非常多的钱进来的话，那我整体的资产是不是就上涨？所以如果你想要赚到1000万的资产，或者是你要成为亿万富翁的话，你就是要 focus 在你整体的资产，只要你整体的资产是一直往上走的话，那你将你的精力分配的那种决策就是正确的。而且我们也都知道，股市的话呢，短期是会有波动的，你长期投资下来的话呢，股市往往都是往上涨的。好，只要你投资对的指数，好像是美国大盘的话，那我相信呢，它未来持续上涨的几率是足够的。那这样子，我就算前期遇到了股市大跌，我根本就不心慌，我反而很兴奋。你知道吗？因为我赚到了钱，又可以买到更便宜的股票，然后之后呢，股市反弹，我的资产是不是又可以大幅的增值？那讲到这边的话呢，一定会有人讲，那我花那么少的时间用在投资上面，那我的绩效是不是很差？那其实并没有，投资呢并不像是工作，就是你付出很多，你可以拿到更多。投资呢，它反而是你不要做这么多的事情，你还可以赢过非常多的人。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表格，那这个表格是表示指数投资跟主动投资它们之间的一个胜率。那我们来看一下最左边这个栏位，那最左边的这个栏位呢是不同的主动投资基金，那右边的话呢则是它对应的指数。像是你这档基金是专门选择那种大型股的公司进行投资的话，那它就是对应到标普500指数。那如果你是选择中型股，那就是对应标普400，那小型股的话呢则是对应标普600。然后接下来就来进行比较，投资1年谁的胜率比较高，投资2年，投资5年，甚至投资到20年，哪一个胜率比较高？那这个比例要怎么看呢？好像是我们来看1年的部分。1年的部分的话呢，如果你是投资标普500指数，那你赢过了大概是 65% 的主动投资的基金。那如果你投资20年之后呢，你可以发现到标普500指数它赢过了将近 92% 的大型股的主动基金哦。那大家知道吗？这些主动的基金，他们的目标就是想要打败大盘的指数，就是打败他们对应的指数。但是呢，他们长期投资下来，竟然有将近90%的人，他们是输给了大盘指数。What？那这些主动投资基金的管理人，就是一些非常厉害的华尔街的高材生。那这边我就要请问你，你觉得你自己的投资能力有比这些基金经理人还要厉害吗？你拿到的资讯，你手上的资源，有比这些基金经理人还要多吗？那我相信大家应该是都没有。但是为什么你们会觉得自己会比这些基金经理人还要厉害呢？那我自己的话呢，我是觉得我自己不会比他们强，所以呢，我只好勉为其难的去投资这个胜率比较高的指数基金啦。Wow, that's terrible. 所以这边呢，又可以强化我们前面所讲到的这一个观念，我们花了90%的精力呢，在经营我们的主动的河流，所以我们可以赢过非常多的人。然后我们在投资的部分的话呢，虽然我们只花一点点的精力，但是呢，我们投资的部分的话呢，我们也是使用那种高胜率的那种指数的基金进行投资，我们也可以赢过非常多那种认真选股的人。那这样子搭配下来的话呢，我们整体的资产的成长速度就会超过非常多的人。那我相信这样你就知道你应该要怎么去搭配你自己的精力还有你的时间咯。因为我们最终的目标是要看我们整体的资产是越来越多的，而不是只看投资账户哦。那主动收入要怎么增加？那这个部分的话呢，就比较难讲了，因为大家的工作都不一样。但是你只要记住一件事情，就是投资你自己，增加你自己的技能，多考一些证书，或者是说呢，你去经营一些副业，你可以上网去查那种网络副业，我相信都有很多的副业可以让你去选择。你只要有付出精力去学习这些知识，我相信你一定可以去增加你的主动收入。那投资方面要怎么选择呢？我自己选择的是美股而不是台股。为什么我会选择美股而不是台股呢？主要有3大原因，大家可以参考看看。那第一个原因就是我常常在讲的，我自己人在台湾，我车子、房子、家人跟我自己的收入都跟台湾有关系，所以我会希望我自己进行一个分散投资，我不会将我自己的投资退休金也放在台湾，我会把它放在一些其他的国家。然后其他的国家我这样一看下去，眼睛一瞥下去，就只有美国的股市，我认为它未来会持续上涨，所以我会将我大部分的退休金呢，都是放在于美国股市当中，或者是说呢，你可以去投资那种全球股市的 ETF， 像是 VT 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第
第二大原因就是美国的股市呢，它是历史悠久、制度齐全的。那美国的第一个证券交易所呢，在18世纪就已经成立了，距今呢超过200年的时间。那我们台湾的证券交易所呢，成立至今呢也不到60年，所以呢制度方面的话呢是毋庸置疑美国的制度绝对是比台湾更加的齐全，而且因为它历史悠久，所以呢它有非常多的数据可以去考证，可以去回测。那这方面就有助于我去研究我的投资策略那第三个原因就是实力强劲，不惧考验。为什么是实力强劲呢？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台湾的股市。那我们台湾的股市呢，市值最高的大家一定知道嘛，就是台积电。好，那台积电它的市值现在是多少？好，在我截图的当下呢是30兆台币。那第二名呢是鸿海。那大家觉得第一名跟第二名的市值会相差很多吗？答案相差非常的多。鸿海的市值只有2兆4千亿台币，也就是说呢，鸿海的市值只有台积电的1/10不到。那这就像是高三有一个班级他们的平均分数是所有班级当中呢名列前茅的。但是呢，你把这个班级的分数，每一个人的分数打开来看，第一名他考了99分第二名只考9分差不多就是这个概念。所以说呢，我们台湾的股市虽然看起来很像是绩优股非常的不错，但是呢，我们很多的公司它的市值都是偏小的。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表格，这个表格你看到最左下角，这个是属于鸿海的市值。然后呢，台积电的话呢，大概是鸿海市值的10倍。那台湾的整体的股票市值大概就是台积电的3倍左右。然后你知道吗？台湾的整体的股票市值就是差不多等于一个苹果公司。那苹果公司呢，又只占美国整体股票市值的1/20，也就是5% 左右。那美国股市当中呢，有非常多市值巨大、非常有影响力的公司，各产业当中呢，几乎龙头企业都有在美股上市。所以呢，我会去投资美国股市，也是这个原因。那以上是我去投资美股而不是台股的主要原因。那你自己的原因是什么呢？也欢迎在下方留言跟我分享你的看法。那如果你还是非常的喜欢投资台股也没关系，只要你自己有信心的去持有，那都是可以的。好，那既然选择美国股市，那我要选择哪些指数呢？那美国指数呢有非常多种，有小型股、大型股跟中型股，依照市值来分类的指数，或者是说呢，你可以选择那种依照产业来分类的指数，像是你想要选择科技股，你就可以投资纳斯达克100指数，或者是说呢，你要选择一些石油股的话呢，你也有一些石油股的 ETF 可以去进行投资。那我们这边来看一下，如果你依照市值来进行分类的话，那这些指数的绩效是如何？像是这边你可以看到有 S&P 1500指数，这几乎就是整个美国股市的一个指数，还有 S&P 500就是大型股的指数， S&P 400就是中型股，还有 S&P 600小型股的指数。那你可以看到他们投资1年的话呢，他们的绩效表现其实差异蛮大的。但是如果你把它拉到20年的话，你不管投资美国的哪一种市值型的指数，那他们的绩效大概就是落在年均报酬率8到10% 之间。好，那当你选好要投资哪一个指数之后呢，接下来你就可以进行定期定额的投资。那定期定额投资要怎么进行呢？你可以看我上面这期影片，我教大家如何去定期定额投资美股的指数。那虽然我们都是讲定期定额的投资，但是呢，如果你有将你自己90%的精力都是放在于精进你自己的技能上面，或者是你去创业，或者是经营副业的话，其实你的年收入在1年的时间之内翻个1-2倍都是没有问题的。因为我自己周围有非常多的创作者朋友，他们的年收入都是这样成长的。那当你年收入成长这么多的时候呢，你不能将你的支出也跟着一起成长，你应该要保持你原本的节俭的习惯，然后将更多的钱放到投资账户当中，让投资账户可以产生更多的被动收入的河流进来，这样你资产的成长速度才会更快哦。也就是我们前面所讲到的存量，我们要将我们的存量呢提升，才可以创造出更大的流量进来。好，那如果你也想要进行美股的投资，但是你还不知道选择哪一个券商，那你可以参考我使用的券商。那我自己是使用 IB 盈透证券，那它是一家有在美国上市的海外券商，它的市值相当于是我们台湾前3大金控股的市值加总。那你可以先加入我们的中文交流区去看我们这些用户使用 IB 盈透证券的心得。那如果你想要直接开户的话呢，也可以看我上面的这期影片教学哦。好了，我是不随意测股市，真心分享价值的 Kevin。那如果你觉得这期影片对你有帮助，可以将这期影片分享给其他不知道该如何存退休金的朋友，帮助他们更快的累积自己的财富哦。那我们下期影片见，拜拜。
所以我们请问退休金要怎么存这样子？